Good day, mate！ 欢迎来到这一期的硬核开箱大乱斗，我是藤酱。那么首先呢，在节目的开始，我先道一个歉，因为我才回到国内的一个原因，前后办了很多事情，所以说这一期节目一直跳到现在。那么今天呢，我给大家带来的是 iPhone 12以及小米10至尊纪念版的对比测评。那么说来也巧。iPhone 12本身就不在我的换机范围之内，但是呢，为什么我选择了换这么一台 iPhone 12这个手机呢？当然，理由是这样的。不过这个是开玩笑的。那么接下来呢，给大家就是带来我这一个月的一个使用感受。那么我们节目马上开始。那么我们首先进入外观设计。我最喜欢的手机设计莫过于 iPhone 5轻薄硬朗的铝合金一体机身，以及 iPhone 4正反面玻璃配上金属的三明治结构。而这一次的 iPhone 12正好融合了我最喜欢的这两个手机设计元素。刚毅硬朗的外观的回归，让我想起了苹果母公司锤子科技的一句 slogan： 圆滑当道的锐利异类。只不过上一次出现的时候，正是坚果 Pro 大卖的时候。老设计的回归使得整机的重量只有162克。而厚度只有70.4毫米，比我前半年使用的主力机三星 S20还要轻薄一些，是我近几年用过比较轻、比较薄的一个手机之一。当然，它也是厚重当道的轻薄异类了。不过这样子做也会付出一定的代价，这个我们会在后面的续航部分详细的说明。而这一次蓝色配色，实际上手并没有网上看到的那么翻车，基本上是一个很标准的潘通2020年的流行色经典蓝。只不过在质感上面确实比不上 iPhone 12 Pro 系列的蓝色。翻到正面，由于超瓷晶面板的加入，苹果也摒弃了以往的 2.5D 的玻璃面板设计，重新选择了平面玻璃屏，而那个刘海依然在这里，没有增长也没有缩小。由于 iPhone 12全系标配了 OLED 屏幕，相比于 LCD 的 10R 以及 iPhone 11，它的边框有所收窄，甚至比 10S 的边框还要窄一些。而小米10至尊纪念版的外观，在上一期我们也有了一个比较详细的阐述，在这里就不再赘述了。感兴趣的同学可以点击一下评论区和简介 BV 号来观看。相比而言，小米10至尊纪念版的长版和短版正好就是 iPhone 12的长版和短版，只不过它们正好相反。是曲面的背板加上曲面屏，相较于 iPhone 12没有那么硌手，略微小一点的茄子，但是略宽略大略厚的尺寸加上半斤的重量，虽然扎实有质感，但是实在的累手。屏幕部分，两部手机都采用了目前主流的顶级屏幕，当然各自的偏重点有所不同。iPhone 12的 LG Display 提供的 OLED 屏，相比于米10至尊版华星光电的屏幕，也能打一个有来有回。当然 ，iPhone 12的优势在于更高的屏幕分辨率、更高的峰值亮度以及高达20万比1的对比度，以及 iOS 更强的色彩管理。而米10至尊纪念版的优势是在于原生10比特的面板、更高的手动最大亮度，以及纸面上更优的色准。更讨好亚洲人眼球更冷的色温，以及120赫兹的高刷新屏。整体而言，很难说出来这两款屏幕孰优孰劣，因为苹果和小米使用了两种思路去做屏幕。小米是追求了纸面上的参数和显而易见的硬实力的提升，而苹果的屏幕是配合上它的软硬件优化而达到的一个占优。所以说，由于 iPhone 12更高的分辨率，以及相对于小米没有刻意的去锐化、去拉它的饱和度，是更适合于现在国内平台以 SDR 为主的偏远的现状。而小米10至尊纪念版纸面参数上的强势也不是没有用武之处。原生10比特面板在观看、监看 HDR 的内容的时候，相较于 iPhone 12这种8:10的界面，当然是会更加的自然，它的色彩断层会更加的少。也许在将来到来的 HDR 时代，10比特的原生面板的现实意义会更大一些。
而 iPhone 12全系120赫兹高刷屏的缺席，也是大家所诟病的一点。以我个人的观点，如果你不刻意对比的话，日常使用60赫兹也不是不能用。以 iOS 的触控优化，屏幕也算比较跟手，而相应的缺点是带来了续航的减少，就更别说 iPhone 12这么一块小电池哦。更值得一提的是 ，iPhone 12这次采用的超瓷晶面板在硬度方面着实够了坚固，对于一个经常摔碎不少手机钢化膜的人来说，实在的友好。性能部分，两台手机都搭载了各自平台内最旗舰的 SoC， 苹果 A14 和骁龙865。不服我们跑个分，在 Geekbench 5的 CPU 跑分当中，你果子还是你大爷。无论是单核的成绩还是多核的成绩，高通骁龙865都不敌iPhone 12所配备的 A14 处理器。而在日常应用中，很少有游戏和 App 能够榨干 A14 和高通骁龙865的性能。如果有，那就是原神。在米哈游的原神 Benchmark 中 ，A14 是为数不多能够在极高画质下稳定很长时间60 FPS 的。而相比865，只能够把画质调低一点，才能得到一个很流畅的画面表现。影像部分依旧采用了两个厂商之间不同的思路，小米提供了纸面上参数更强的硬件，而苹果依旧是依靠着软件优化和算法来弥补硬件的缺憾。小米10智能纪念版的影像模组的剪屏，上一期已经给大家介绍过。即使是华为 Mate 40发布，这也是第一梯队的影像系统，给我们带来了 LOG 视频模式、8K 的视频拍摄以及5倍的光变、120倍数字变焦等特性。而 iPhone 12相较于以往的 iPhone 提升了主摄的光圈大小，用大光圈和算法来换取夜景和虚化的能力。而今年新加入的 HDR3 结合去年已经有的 Deep Fusion 功能以及 Light Mode， 弥补了它小底硬件的缺憾。这一组同样在室内现弱光的照片就能够很清晰地说明两家的调教思路。iPhone 12比较好的还原了人眼所见到的色温，亮度也比较克制，而小米10相对于 iPhone 12整个画面非常的明亮，甚至我们必须得压低2档曝光。而且小米10智能纪念版有些时候也会出现画面更暖的一个倾向，这当然是讨好了眼球。但是我既然选择了更强悍的硬件，我肯定是会去偏好于更忠实的还原。而在复杂光照的夜景上， iPhone 12的暗部细节相比于米10U多了那么一丢丢，相反它的画面的纯净度会更低。而米10U虽然说画面纯净度更高，但是锐度会更低，涂抹感会更严重。作为同样采用了7P 镜片的手机，我们也测试了眩光和鬼影，两者在眩光和鬼影下，它们均不理想，都出现了比较幅度大的眩光和鬼影。而在白天光线充足的情况下， iPhone 12和小米10至尊纪念版并没有太大的差距。不过米10U因为4800万像素4合1，会有一定的减轻的优势。而在大光比的场景下，米10U得益于更大的sensor尺寸，在光圈不及 iPhone 12的情况下，展现了更多的暗部细节。同样在商场这种室内场景也有所体现。而更大的sensor除了更大的进光量，还有就是虚化的提升。虽然说光圈相比于 iPhone 12小了一档，米10U的散景面积会更大，焦位会画得更开。这样还带来一个好处，在不打开人像模式的情况下，我们也可以拍摄一些需要虚化人像的图片。而在广角端，确实米10U的画面会更广，但是两者的焦段差距差了只有1毫米，这有一些解释了很多摄影老法师经常说的，在广角端差1毫米也会有很大的区别。但是在广角端的畸变上，米10U会更加的明显。在视频方面， iPhone 12全系标配了 Dolby Vision HDR 格式的拍摄，它是基于 HLOG 模式的，而这种 HDR 也在电影行业被普遍采用。而小米10U 同样是可以拍摄基于 BT2020PQ 的 HDR10 4K 30帧的视频。而对于这两个 HDR 视频，从肉眼可见 iPhone 12的明显亮度会更高，色彩空间会更大，而且它的码率会更大。而两者在画质方面的差距并不大，米10U会在画面上面稍微锐那么一丢丢。而在稳定方面，由于小米加入了光学加电子双防抖的超级防抖 Pro， 基本上可以丢掉手持云台，而 iPhone 12的防抖也是相当不错的。
那么至于这个 Dolby Vision 和 HDR 的区别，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两段对比素材。小米十至尊纪念版采用了一块4500毫安时的大电池，而相比之下 ，iPhone 12在电池容量上只有小米10至尊纪念版的一半。可是两者均在5G 状态下中度使用，一天一充不成问题。而在充电方面，米10至尊纪念版支持120瓦的有线快充和50瓦的无线快充，并且包装内标配了120瓦的有线快充头，10分钟就可以回旋一半的电量，25分钟就可以充满整个手机。而苹果为了环保，在包装中并未标配充电头。相比于米10至尊纪念版这种高功率怪兽，20瓦的有线充电和15瓦的 MagSafe 无线充相比，米10至尊纪念版就拉胯多了。而在实际上的表现，87瓦的快充电器在20瓦的有线快充当中，大约30分钟能够充到50%，而充满则需要1个小时40分。A14作为首款5纳米制程工艺的芯片，虽然说在性能方面相较于 A13的提升并不明显，但是在功耗方面配合上 OS 的优化，使得虽然说 iPhone 它的电池容量方面相比上一代有所缩小，但是也能够支撑起 5G 这个怪物带来的续航的提升。最后我们来聊一聊 5G。iPhone 成为了最后一个采用了 5G 的旗舰机，而小米早在去年就已经采用上了 5G。那么我1年多的一个 5G 的一个使用体验，我个人觉得除了 Speed Test 的测速以外，以及就是在有些时候去下载一些东西，基本上我感觉 5G 没有太多的用武之处。而对于我们目前而言， 5G 到底是一个噱头，还是让我们这些消费者尝到了甜头呢？这个我们不得而知。OK， 那么到了总结部分， iPhone 12也好，米10至尊纪念版也好，它都代表了 iOS 和安卓在各自方向上不同的两个方向。一个是在这个价位段结合它的软硬件生态以及它的一些 OS 的一些结合，而营造的一个走量级。而另外一个就是通过各种黑科技、各种新技术、各种硬件参数的堆砌，而给我们带来的旗舰机。但是最后呢，我想给大家讲一个屠龙者钟成龙的故事。曾经有一个屠龙者，他叫做苹果，他屠杀掉了两个恶龙，一个叫做诺基亚，一个叫做摩托罗拉。可是他现在也成为了恶龙。那么在这个道路上，现在很多勇者也对他也是进行一些屠杀，比如说华为，比如说小米，比如说 OV。当然，对于我们这些消费者，已经绑定到了 iOS 的生态当中，我们有了 iPad， 有了 Mac， 然后所有的文件都在 iCloud 上面，那我们自然而然下一台机子还是会去买苹果。但是我也衷心的希望苹果不要成为一条恶龙，我也希望安卓能够给我们带来更多的新的花样。那么我们这一期的硬核开箱大乱斗就到这里了。好，谢谢大家的观看，也请大家一键3连给我关注哦。我们下期再见，拜拜，耶、yeah